今天我一共会讲到六双跑步袜，分别是悍将的跑步袜、两双特步的跑步袜、一双迪卡侬的跑步袜和两双必迈的跑步袜。今天跑步，天天开心，欢迎来到今天的跑步频道。这是一个分享跑步日常和跑步装备测评的频道，新来的观众点点关注，我不会让你们失望。首先，我们先科普一下跑步袜材质的选择。一般纤维占比越大，这双跑步袜排汗会越好；棉占比越大，舒适度会越好。纯棉不要买，会闷脚，并且容易闷汗。建议不要买棉含量60以上的袜子跑步。我们首先说为什么不要选这三种袜子。首先，一种是篮球袜或者羽毛球袜，比较厚，然后不透气，所以跑起来会比较难受。然后是这种纯棉的休闲袜，容易闷汗，并且包裹不够紧，可能会磨脚。然后最后是这种很薄的运动袜，它太薄了，起不到该有的保护作用。然后我们来到具体的跑步袜推荐，我会给每双袜子打分，你们挑选适合自己的就好。第一双是这双必迈的跑步袜，购入价是19元。这双袜子呢是75的纤维，25的棉，穿着比较舒适，并且做了分区的不同密度编织，在性能上也有不错的表现。不过它整体较厚，可以看到它里面是比较厚的，建议春秋冬三季选择，打分是8分。第二双呢是这双特步的跑步袜，购入价是29元。这双袜子不含棉，摸着感觉比较粗糙，但是它的速干性能就非常好，穿着体验也不差，也有分区的编织，并且脚背有特意的做薄以增加透气。但是由于它是毛巾底比较厚，所以也不建议夏季使用，打分是8.5分。第三双是这双悍将的跑步袜，这是我跑重庆马拉松送的袜子，网上的价格是39元，它的棉含量是5%。这双袜子也是做了分区编织，并且包裹感是比较紧的，它的质感是这几双里面可能是最好的，并且厚度呢相对上面两双会稍薄一点，所以四季都可以穿，打分是9分。第四双是迪卡侬的这双跑步袜，购入价呢是16.9元三双，我是在小黄鱼捡漏的，19.9元的瑕疵品10双。这双袜子感觉棉含量应该比较高，因为它整体的触感都是比较舒服的，但是它的厚度是比较薄的，可以看到脚背上面是非常薄的一层，然后脚底呢虽然是毛巾底，但是也是比较薄的，所以速干性能不错，而且一年四季都可以用。它的包裹感比较好，比较紧，按照购入价5到6元来说是很值的。如果你能在小黄鱼捡到瑕疵品2块1双的话，没有问题，也是可以被称为神袜。第五双呢是必迈的这双袜子，这双袜子购入价是29元三双。这个袜子呢棉含量比较高，所以排汗和透气都没有那么好，不过做的是比较紧的，所以不会像一般的休闲袜那样耷拉着，所以能应付15公里以内的跑步，再长就不推荐了。这个袜子我的购入原因就是它的颜值，它没有像这些袜子一样，说实话长得比较丑啊，这种袜子做分区编织的，它比较炫彩，然后买来穿搭还是挺好看的，打分7分。最后一双呢是特步的一双袜子，这是我最喜欢的袜子，但是由于是中奖送的，而且我在网上没有找到购买链接，所以放在最后讲。这是专业跑步袜里面比较薄，并且分区编织做得很好，该紧的地方紧，穿着很舒适，打分9.5分。好，希望大家都能健康快乐地跑下去。今天的跑步袜就到这里，好，谢谢。